张仪在偏厅里候了有两个时辰，午时已至。睁眼一看，偏厅里已是无人了，外面也未见新来的。轻耳细听，苏秦仍在与人说话，显然是最后一个了。没过一刻，那人起身告退。张仪长吁了一口气，又候了一时，仍然不见苏秦召见。张仪这心里就有点着急了，却又忖思苏秦许是累了，或是要小歇一时，因而闭目再等。刚候一时，外面又来声音报说秦国上大夫到访。苏秦传召，原报引领着出礼机疾步走来，因主厅无客，出礼机未入偏厅，直进了主厅。张仪可以觉出苏秦起身迎他，相见礼毕，坐下叙话。张仪静心倾听，二人谈的并不是国事，而是东拉西扯，谈天说地。张仪隐约听到出礼机提及关系一事，苏秦还哈哈大笑，说是午膳时辰已至，不妨前去后厅，一边观戏一边用膳。出礼机欣然同意，二人携手步出了厅门。张仪从眼角里瞄见了苏秦走出，立即正襟端坐，两眼闭合，轻轻咳嗽一声。苏秦根本就没有斜眼看他，也似没有听到他的咳嗽声，有说有笑的与出礼机一道，从离他十几步远的主甬道上走了过去，径出院门去了。原报诸人也都悄无声息地跟在后面，没有谁理会坐于偏厅的张仪，似是他根本就不存在。这下可把张仪惹火了，眼见众人越走越远，连脚步声也听不到了。张仪气得脸色乌青，面目狰狞，拳头捏起，睁眼四望，见院中再无一人，忽地站了起来，搬起面前一个鸡案，高高举起，猛地砸在了另一只鸡案上，扯着嗓门吼道：“来人呐！”鸡案碰撞所发出的巨大声响，以及张仪声嘶力竭的怒吼，果然招来了几个下人。他们冲过来，见张仪怒成这样，皆是不知所措。张仪吼道：“快叫你们主子过来！”一人转身飞跑而去。原报急之，见到这个样子，朝张仪忙打了一揖，陪笑道：“哎呀，对不起呀，方才忙得晕头了，慢待先生了。”张仪理也不回，怒道：“去叫苏秦过来！”原报迟疑了一下，再次依道：“哎呀，先生稍后，在下马上禀报。”不一会儿，原报返回来依道：“先生，主公有请。”听到有请二字，张仪也算消下气来，仍不还礼，但却嗯了一声，沉着脸跟在原报后面走向了后庭。拐过几个弯儿，二人来到另一进院子，远远就听见里面欢声笑语，咚咚咚咚的声响不绝，就如音乐似的。张仪憋着怒气，倨傲至极，在街前停住了脚步。原报伸手道：“哎，先生，请进。”张仪此举原是等候苏秦迎他，见原报这么说，也就不好硬撑了，含怒抬腿迈上了台阶。进门一看，张仪火气更炽了，因为院子中心搭着一个巨大的木台，两男两女正在台上跳舞呢，咚咚的响声正是从他们脚底下发出的。再后面
正对院门处主厅廊下，苏秦端坐中央主位，初里基、公子华两侧作陪，一边吃菜喝酒，一边观看舞蹈，不时还发出笑声。他们面前各摆着一只鸡案，案上摆满了酒肴，山珍海味俱全。看到酒肉，张仪顿也觉出了肚子饿了，昨晚怄气，几乎没吃什么，早晨忙活衣服的事儿，也没顾上用餐，方才又坐了半日，一肚皮的闷气，鸡案上摆放的茶水硬是未尝一口。此时此刻，张仪虽无用餐之心，肚皮却不争气呀，原就咕咕直叫了，这下见了酒肉，越发想得欢实了。张仪强自忍住，扫了一眼苏秦，见他两只眼睛只在舞台上，根本没有看他。张仪正欲说话，元豹已拐向了右侧，伸手邀他。张仪硬着头皮跟在元豹身后，走至右侧廊下，这里也摆着一案，案后是一席位。元豹指着席位一道：“先生，请坐。”张仪咂巴了一下嘴，怒瞪苏秦一眼，气呼呼地坐下。苏秦仍旧没有看他一眼，只在那儿与初里基一道专注地望着舞台。舞台上几个男女跳得更欢了，看得二人连酒肴也忘却了，傻傻地盯住台面。元豹一道：“这阵儿刚好用膳，先生若不嫌弃，可在此处吃顿便餐吧。”张仪本欲不吃，无奈肚中难受啊，转念一想，自己向来屈人不屈己呀，即使怄气也得填饱肚皮呀。想到此处，张仪轻轻地嗯出一声，算是应允了。元豹拍手，一个下人端着一只托盘径自走了过来，将食物一一拿出，摆在鸡案上。张仪一看，怒火再起，因为上面摆放的竟是一荤一素两盏小菜，一杯粗茶，一碗精米饭。元豹见饭菜摆放了停当，拱手一道：“先生用餐，在下告退了。”不待张仪回话，转身自去了。张仪是咬牙切齿啊，几番冲动，想要掀翻鸡案，冲到苏秦跟前，指着他的鼻子臭骂一顿，闹他个天翻地覆，又强行忍住了。无论如何，眼下是在人家屋檐下，自己这又衣着破烂，实在像个乞丐，能赏一顿饭菜也算不错了。再说了，到眼下为止，从面子上讲，苏秦迄今没有瞧见自己，这些下人如此待他也是人之常情，狗眼看人低吗？也好，这些都是画饼子，待会儿与他见面，看不羞死他，噎死他。这样想着，张仪就又隐忍不发，端碗拿筷，忍气吞声，喝茶吃饭。台上舞蹈进入高潮，两男两女无不摇头摆臀，八只脚尖不停地在木台子上又踢又踏，有轻有重，竟也抑扬顿挫，甚有节奏。更有情趣的是，一人擅长口技，一边踢踏一边发出各种声音，就似音乐一般，且与脚底的踢踏声混然一体，相辅相成，交互成韵。舞台也是奇特，是个圆形，漆成红色，里面中空像是一面大鼓，几人脚穿木屐，鸡尖着地敲打台面，就如鼓槌似的发出咚咚的声响。苏秦三人看得忘我，
俱用脚尖踏地，两手击掌，情不自禁的和着台上的节奏发出各种声音。然而这等热闹与张仪来说，每一个声音都如利刃剜心呐，正自难忍。台上一曲舞毕，苏秦摆手，众舞者退下。公子华拱手问道：请问相国，这是何等舞蹈啊，甚是有趣，在下今日算是开眼界了。苏秦应道：哦，公子喜欢就成，这叫聂力击，是邯郸的舞蹈，别处见不到的。公子华急问：聂力击，此名何解呢？哦，公子听说过邯郸学步否？听说过，说是有寿陵人来邯郸学步，结果邯郸之步没有学成，自己竟然连原来的走法也不会了。在下觉得奇怪，纵使再笨，也不能笨到不会走路了吧？苏秦呵呵地笑了几声，指着台子缓缓说道：那个寿陵人学的就是这种舞步，公子若是不服，那里有双利击，可以上台一试。公子华果然走上台面，取过了一双利击，慢慢的穿上，学那舞者样子踮起脚尖，不料刚走一步就哎呦一声栽倒在地，惹得几人好一阵大笑。公子华显是跌痛了脚脖子了，一拐一拐地走下台面，边走边做着鬼脸，引得他们又是一阵大笑。他们的每一声笑都如刀子一般扎来呀。听到后来，张仪实在是忍无可忍，大喝了一声：够了！话音落出，跟前积案已被他掀翻了，粗茶淡饭洒落了一地，几个人皆吃了一惊，齐齐扭头看来。苏秦脸色微变，扭头问道：何人在此喧哗？袁豹急走了过去，跪地叩道：哎呀，主公息怒，是一个客人。什么客人呢？苏秦扫了张仪一眼，怒不可遏：叫花子也敢放肆，轰他出去。袁豹急道：主公息怒，他说他叫张仪，是主公故知。听到张仪的名字，初里基公子华皆吃了一惊，面面相觑，而后又将目光移向了张仪，再移向苏秦，不知他唱的是哪一出戏。苏秦似也怔了一下：哦，是张仪，张贤弟。思忖有情，装模作样的，他又将张仪打量了一眼，摇了摇头：不可能，张贤弟何等洒脱，怎会是这副模样？唤他过来。袁豹应过，起身走至了张仪跟前，做了一揖：张先生，主公召你过去呢。张仪忽地起身，大踏步走了过去，距苏秦数步站定，扬起了脖子，手指着苏秦喝道：苏秦庶子，你睁开大眼好好瞧瞧，面前之人可曾相识？苏秦将他上下打量了一番，哈哈连笑了数声，既不抱拳也不欠身，拉长了声音缓缓说道：呵，还真是张仪，张贤弟呀。说着指着旁边一个席位：坐坐坐。张仪哪里肯坐呀，手指着苏秦大声地数落：苏秦庶子，姨一直视你为丈夫，不想你却是小人一个，
一朝得志，情义全忘啊！哦，张贤弟，此话从何说起呀？若说得志，也是贤弟你得志才是。贤弟在楚做下惊天大事，震撼列国，听说近来更发了一笔横财，贤弟得志若此，却来邯郸装穷，打扮成这副模样，岂不是有意寒碜在下吗？听到苏秦接他和氏璧之事，将他视为小偷，张仪恍然明白过来，手指颤抖，怒不可遏地叫道：你这个小人，我他喘了几下粗气，我跟你情断，一口气卡在那嗓子眼儿了，后面的一绝二字竟是说不下去了。苏秦呵呵又笑了几声，张贤弟，不要将话说重了，贤弟来我府上故意寒碜在下，在下念及过去情谊，就不与你计较长短了。天下知贤弟之人，除先生之外，当是在下。贤弟心大，又在荆楚得志，若无大事，断不会来此小国僻壤。说吧，有何要事？在下尽管立威，若是能帮，也会尽力的。张仪哪里忍得下去呀？跺着脚骂道：你个庶子，算你狠！一个转身，他迈步欲走，苏秦忙叫道：慢！张仪顿住了步子，扭头恨恨地盯住了苏秦。苏秦转对后立一旁的袁豹道：此人既穿盖服登门，不打发亦不吉利，去赏他十金。袁豹似已经备好了，走上前去，从袖中摸出了十金，递与了张仪：此为十金，请先生收好。张仪这时也恢复了神智了，拿手接过，朝地上狠狠一摔，用脚连踩了几踩，朝苏秦呸的猛啐了一口，仰天长啸数声，昂首阔步扬长而去。见张仪越走越远，看不到了，苏秦似乎是变了个人，紧追几步赶至门口，见张仪已经不见了踪影，颓然跪地，声泪俱下呀：贤弟呀，我的好贤弟！一边哭嚎，一边将头猛磕地面，许是用力过大，发出了咚咚的闷响。袁豹也走了过来，在他旁边跪下，含泪颤道：主公，主公！苏秦这一进一出两副面孔，两番表演，将初里基公子华完全给搅晕头了。愣了一时，初里基缓缓走来，扶起了苏秦，回至席前，见他仍在涕泪交流，唏嘘不已，不解地问：苏子，你这唱的是哪一出戏呀？苏秦回过神来，拿袖子抹了把泪水，长叹了一声：在下这么做，为的还不是你们吗？公子华大惊：为我们？他转望初里基，见初里基也是一脸茫然。苏秦点了点头，对二人一字一顿说道：你们可以回去复命了，转告秦公，就说苏秦所见之人这就去了。
直到此时，处理机方才猛醒过来，忙不迭地朝苏秦拱手。哎呀，谢苏子了，谢苏子了。苏秦也不还礼，故自说道：还有，张仪世居河西，祖产祖坟家庙，皆在少梁张仪。说到这儿，他略顿了一下，转对袁豹：在下累了，送客。说着，苏秦缓缓起身，视处理机公子华于不顾，如醉酒一般跌跌撞撞的朝门外走去。袁豹不放心呐，朝处理机二人抱歉的拱了拱手，跟在苏秦后面朝听雨阁方向疾步追去。望着二人的背影，处理机若有所思，转对公子华：子华，你速禀报君上，追缴张子祖产，安顿其祖坟家庙，在下在此守候张子，万不可出现意外。下官遵命。风云客栈门口，店家香女正在店外守望，远远看到张仪大踏步过来，一脸怒气，已知端底，互看了一眼，谁也没有说话。张仪走到门口，瞧也不瞧他们，埋头走近，一脚踹开自己院门，反手关门。香女思存有情，小心翼翼地跟在后面。